我们就说，我们曾经说过，就是我们要回答关于女权主义一切的问题。这个是个狂妄哈，没有人能回答一个领域里面的所有问题。但这是我们的一个诚意，我们要尽我们所能跟大家一起来探讨，我们在这个空间里面所能够曾经产生的一个问题，而且问题本身就是特别特别有意义的事情。至于答案，不是我们能够，不是我们能够给予的。从女权主义角度来说，我也不希望我们有一个特别简单的一个定论，就在有限的一时一刻就提供给大家，那不但是不可能的，可能从我们的认识论的角度来说，可能还是危险的。所以这是一个过程，而且最后我们会在我们给大家抛砖引玉讲完我们要讲的东西，就讲的内容之后，我们会回到大家的最终会回到和处理大家事先提出的问题。所以你们的问题里面包含了你们的想法，绝对不会为浪费。我讲的这个主题就是怎么认识中国的，从性别角度来认识中国的这个社会问题。我看到有的朋友就说，我们事先在列表里说，就是在他的我答案里面说，就是说就不了解这个女权主义。我觉得这个完全没有关系，这个没有关系，但是我还是不做科普的工作，不是说科普的工作太特别低级，而是跟刚才又说的有关。我希望我们是可以一起来去想一些有意思的事情，并且来一起来享受这个过程，而不是我把 ABC 给大家。如果你想看着 ABC 的话，你现在可以用手机搜一下一个叫关键词叫女权主义 ABC， 那是我们曾经开发过的一些小词，一些十个条文式的东西。对，你可以快速的那个急救式的入门那个女权主义。另外我还写过一篇，几年前我还写过一篇特别短的文章，这个文章的标题叫就为什么不要害怕女权主义。对，所以这也可以作为一个ABC 式的一个补充，但是不是我在这里要讲的。我现在坚持不再做这样的一个功课，而且还想说，就是我觉得不单是对我个人有兴趣，我觉得对所有人都有意义的。就是我们不是把我的头脑变得一个简单，马上就寻找了一个基于这个二元论的基于一些特别简单的套路的一些定论，而是让我们的头脑复杂起来。如果我们没有一些更复杂的，如果我们没有更复杂的头脑，如果我们没有更迂回的回路，我们真的没办法应付这个充满这个陷阱的一个世界。我觉得这也是，而这一点也是女权主义这个关键词对我个人来说特别重要的一点。这也是我可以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它给我带来一种知识性的乐趣。我觉得这一点是对跟它带来的，跟它带给我带来其他的成果，包括我们看到我们可以去帮助别人，包括我们有所获得的友谊和获得的这种道义的自满，同样重要的就是我们有种知识的乐趣。所以我就要强迫性的跟大家分享一下。不好意思，我在过敏，所以我要擦鼻涕。今天我的电脑有问题哈，所以我就没有这个 PPT。就我的分享要分成是这样的一个结构。首先我要谈两个我们可以看中国社会问题的角度。第一个就是性别差异，第二就是这个私人领域。然后接下来在这之后，我会谈这个几个就我们可以去具体分析的这个社会现象，就包括这个剩女。然后我会稍微提一下关于这个 lean in， 就是从美国也发展到全球，以及在中国现在有更多追随者的这个 lean in， 就中文翻译叫向前一步，这样的一个女性跟女性有关的这样的一个思潮。还有然后我会谈一下关于这个也是最近大家比较前一段时间大家比较关注的这个王宝强逼婚的这个事件，还有以及我最近比较感兴趣，我个人比较感兴趣的这个网红或者和小粉红的这个现象。所以这个现象都跟这个性别有关系。所以大家可以说是后半部分可能跟我们也许是前面对我所讲的前半部分的一些这个延伸。我想说的就是我还想提出一个关键词，另外关键词就是所谓的动力学。但我说的动力学都指的是什么，就是说我们是建构主义者，当然不是所有的女权主义者都是建构主义者。今天我们在这里谈话是基于建构主义的，就在认识上是基于建构主义的。但是什么是建构主义，我无法做出任何学术性的这个定论。对，我没办法，我很难就做这个引用，所以我几乎不会犯这个抄袭的这个问题。所以就是我不是做，我指的是我们不相信从来如此，我们不相信有什么事情必然如此和从来如此理然理经如此。
我指的是，我想这是建国主义，这个建国主义的出发点。建国主义必须对一个事情为什么会是这样，要寻找一个过程性的解释。而我说的动力学是什么？在这个，我相信在这个过程不是偶然，不是错误，不是荒唐。这个在过程里面一定是有一些机制性的作用，以及参与这个过程的各方一定有他们的动力在推动。这就是我觉得这就是我们要用女权主义角度来去分析一个社会问题，是我们想去寻找的，就不一定是裁判。王小波说，就黑白分明是个这个判断是非特别容易哈。就我们不仅要做一个谈判，我们要找到事情为何如此的原因，而这个在这个过程里面，人们是在过程里面是存在一个动力性的机制，嗯。所以接下来我要讲的是。两个我想谈的这个分析那个角度，在我讲的过程当中，如果大家有我会阶段性停下来，欢迎大家这个补充，和回应，以及如果大家有什么澄清性的问题，不太清，没有听清楚的，我欢迎大家的这个插播哈，第一个，所以我想关于第一个问题性别差异，我还是想从我们收到的这个一个事先收到一个回应的开始。那就关于这个那个问题，就关于中国女权主义，你觉得中国女权主义的这个挑战是什么哈？有一个回应就是说，女权主义不顾这个生理这个男女之间那个生理差异，一味追求这个平等。我听了以后一下就对，受伤的感觉带入我自己。我觉得这个但是我就下决心，我就要一定要从这样一个这么一个挑战性的一个。质疑者开始，这里面就谈的，这里面首先是有一个问题，就关于这个平等这个词哈，就这个，就是你看这，如果因为人们男人和女人这个潜台词，就是认为男人和女人是不一样的，如果所以对为男人和女人去设定一个或者追求一个平等的目标，这是有个平等的一个主张，这是有问题的，这个牵扯到就是什么是平等，我想平等从来都是给予不一样的人同样的权利。如果因为，所以这个平等它是个后起的东西，它是个非自然法则的东西啊，我的理解，它是在这个如果没有一些制度性的，如果没有一些权力性的诉求或者社会性的诉求和结构性调整的话，人们好像这个社会当中好像按照所谓的自然状态，弱肉强食自然状态的话，就不会存在这个平等的，不会有这个平等的理念的，因为。不一样的，按照在丛林法则，人就不一样的人，就是从来就要得到不一样的东西，不一样的动物都要得到不一样的东西。但是人和人之间从来都是不一样的，所以这个社会就充满了这个等级和这个压迫。还有就是，所以平等，我指的是平等跟不一样，不但不是相反的，而且其实它是有关是相连的，就是因为不一样，所以人们才要谈论这个平等的这个问题。而且所有的平等的权利的这个主张都是被认为不一样，被因为不一样而被取消权利的人所争取的事情，比如包括那些因为肤色不一样而不能坐在公共汽车上坐前排的人，包括那些因为性取向不一样就不能结婚的人，这才是那些被排斥的、被不一样的人们所不一样或者被不一样的人所争取的事情。所以很冲，就平等，不但跟不一样不是矛盾的，它是绝对是一致的。对，那么但是就是在这个，但是我完全理解，就是在我们这个性别这个领域，咱男人和女人在性别的这个领域里面，不一样从来都是被跟平等打上了一个特别特别牢固的一个问号，这就成了我们必须要去解决的问题，就为什么男人和女人被认为是这样的这个不一样，被认为是这样的不一样，这个男人和女人这个差异是怎么在我们的社会当中如此广泛的来成为一个如此广泛的并且根深蒂固的这个现象，而且影响我们的权利的。所以当我说不一样的人要同样的权利的话，这本身又是个特别简单的一个答案了。我们要追究这个不一样是怎么被合理化的，在我们的包括就在我们的社会当中怎么就被合理化了。就是一个在这里就是，所以我要回顾一点点历史哈，当然我这历史也不会特别深刻，或者不是特别久远的事情。我就回到了在我的童年和少年的时代，经常看一个
经常看一个报纸，这个报纸到现在还有，这个报纸叫参考消息。这个参考消息当时对中国人是特别特别重要的，因为中国当时就几乎没有这外面的信息来进来，必须要经过这个参考消息的转移。然后这个媒体，这个报纸当然很高级，这个报纸这个报头上印着这个八个字：内部消息注意，内部资料注意保存。对。然后这个参考消息在70年代末80年代初的时候，一直都有一些都发表，就在我的少年时代，经常从前时代少年经常发表一种文章，就是说外国人看中国的，看中赞赏中国这个进步，赞赏中国改革开放的变化。当然，可能这也是现在也是，可能是参考消息产业，可能也许现在还是到一个比较长期的主题。在这个进步的时候，经常就赞美，就是女人就注意开始这个打扮，中国人不再是个蓝蚂蚁，而是个绿蚂蚁。中国的女人越来越懂得美，越来越懂得这个穿着打扮。这是被参考到一种自我东方主义一种式的方，自我东方主义式的方式来反销给中国人的这种这个自豪感，就是中国的女人知道美了，会打扮了，中国社会进步了，连外国人都这么肯定。然后在当时，我生活在一个县城的一个郊区里面。在当时，就是那些就是跟我母亲同龄的那些，或者稍微年轻一点的女人们，她们就开始讨论这个关于这个烫发的这个问题。烫发的问题。然后有一些这个就还秉持这个社会主义旧思想的人，他那个党委书记，他就反对这个烫发。这是一个当时一个大大小小都存在这种问题，就是烫发是这个按照这个社会主义的旧思想，它是个资产阶级的行为啊，就不好的一个事情。但是这些女工们，女职工们，包括那些受过高是大概像我母亲这受过大学毕业生或者是工人，她都在就对这个事情非常好奇，都非常希望能够了解，非常希望能够尝试。但当时第一没有任何这个技术，然后也没有钱，所以人们就在不断的个相互的个讨论。你看这个女人之间的这个讨论，对他们来就是一个实际上是个模仿和演练，怎么这个性别气质的这么一个过程。然后又没有，所以它是有一种东西叫这个冷，有一种产品叫这个冷烫机，因为好古老的东西。因为什么？因为没有这个理发店提供这个烫发的这个技术，而且也没有钱，人们也没办法去烫发，所以人们就要在家里自己去琢磨，如何能够烫发。但这个东西根本就不靠谱，所以我记得我家里的我母亲买的冷烫机好像都没有用完，就被放弃了。就那当然，你看接下来可能就是一个看到一个这个看到所有的关于跟理发以及所有的关于这个女人美和美的这个产业是如何能够发展起来哈。所以今天那么回头看，然后我发现这个外媒，从外媒所对中国这个，以及从这个外媒的角度看，这个外国媒体对中国这个女性的美的觉醒的这样一个赞美，其实最终又回应到了一个全球性的市场对中国的这个进入，就中国也成为一个全球性消费市场消费的这样的一个末端了，而中国的消费都是模仿那些外媒所在的外国群体，就中国也成为这些外国全球化市场的这样一个进入一个末端呢。所以从这个角度说，这些外媒的这个观点跟他们这个企业这个所要推销的这个市场和这个理念是完全一致的。所以这一点就是，所以就三点，就是说我就想，我们应该怎么看这个当时这个爱美，这个美的这个觉醒。我在想，这是一个自由的一个实践，就是因为在社会主义国家，人们是不许人们爱美的，这不许人们爱美，也没有第一，所以这是个自由的一个实践。当人们但是有意思的是什么？当人们解除这个束缚的时候，当人们可以去做这些他们想做的事情的时候，他们想去体会他们的自由，你发现这个自由就回到一个特别性别化的一个套路。就是女为悦己者容，女人为男人来打扮。所谓的美，所谓的女人味是什么？就是女人要有，在这个异性恋的世界里面，女人要有令男人来欣赏的这个性魅力。就这么说，它的实质是这样的一个东西。所以你要维持自己的性魅力，并且要跟其他人来保证可以跟其他女人来相互的竞争。所以就是说，所以从这回顾这个过程，就发现人们自以为是这个欲望的这个实践是怎样在这自觉不自觉的，他就回到了一个其实。他可能从未离开，然后非常容易回到一个性别的规范当中。但是这是不是只是人们的错误的思想？
那这个解释没有什么，这种解释就没有什么意义。我想我可以提出就是另外一个想法，就是说，为啥其实这个爱美哈、啊，以及关于这个在这个关于这个为美所花费的各种各样看不见的这个看不见的这个心精力和这个精力和这个时间和劳动，嗯，其实它是一种新的，就是后社会主义年代的一个新的一个性别新的一个重新的性别分工，嗯，新的分性的男人和女人之间的角色的重新的分化和这个跟劳动以及跟在家庭和共家庭就是在性别关系当中人们所要付出的这个劳动的重新的分化重新的分化，就是男人在这个社男人做一个男人他应该尽到什么样的义务，女人做一个女人他有什么样的义务，我把它理解为一个分工的性别分工的一个性别分工的这个问题。那但是就这个就是说还有一点就是说在这完全这不但完全符合改革开放所谓改革开放的需要，而且就是被改革开放所召唤的，嗯，人们的欲望人们的欲人们的人们的当然人们说这个人们的欲望是个自发的是几乎是没有意义的，美欲望使人们能够消费，尤其是差异性的欲望使人们能够消费，为什么？如果说大家所有人都一样那没有买人们不需要买东西，人们不需要通过消费来去证明我是怎么存在的，我是这样存在的，我比别人更强，就是既跟别人一样，然后我还跟别人更强，应该这是矛盾的一个心理，但是可以混在一起。如果没有分性别的这个欲望的这个构欲望的这个这个召唤，人们没有买东西的没有买东西的必要，而是这种分性别的这个性别的这个召唤是越精细所产生的这个购买力消费力就越大。你对你的身体，你对你的美，你对你的身体形象，你对你的美，你对外表的管理越精细，你为此所要购买的东西就要越多，所以你由此产生的市场就越大。但这个市场是而这个市场对是对我们这个国家，对我们整个这过去三十年的这个社会的这个稳定哈，都是个特别重要的一个事情。所以我想说的是这个性别差异。它不仅是个错误的思想，男权思想的死灰复燃，可以这样解释，它也完全符合中国所谓改革开放下所改革开放所的利益的国家和市场这个利益的需求，嗯，所以不加入这个套路，我觉得不加入这个套路的人，他是会被责备的。你看，不爱美的女人，不打扮的女人，这都没有，这是所谓没有前途的是什么？不因为前指的是什么呢？不但就是说你不要，你要被你不能被男人所喜欢，而且你都对这个市场没有做你这个你有的这个贡献，那这点要给你进行一个道德化的一个谴责。但是说这个女人味儿哈，女人味儿为什么？女人味的问题，女人味儿在投资于女人味的这个问题是什么？就让女人在时间进入这个时间和经济上的这个贫困，相对的贫困。嗯，女人没有时间。然后女人会花更多的钱，对，但是这在时间和这个和金钱上所花的这些成本，它被认为是女人成为一个跟男人同样资格的人说的必须要自己支付的成本。我这样，我上来大家你理解意思。比如说，如果说我们要去到一个公司里面工作，所有的，比如说这公司，很多公司可能就是，比如说，不管是一些文化还是一些规定，你要穿高跟鞋，你要化妆，你要打扮，然后对，不管是年会或者什么出去干客户，就所有的女人都要花钱，职业女性要花钱来投资于自己的形象，这不是公司报销的，而是你为了能够跟男人在一个办公室来工作，你就得花这些钱，而且你得额外的花那些时间。但这个时间不，这些时间都是由你自己来去支付的。如果你不花，不是说你花这个时间社会受到奖赏，而是你不花这个时间，不花这个钱，你会被惩罚，你无法进入这个圈子，你无法成为，就是你不但要跟他们有同等的职业能力，你必须还要向你的公司、向你的客户、向你的同事来附赠这个女人味。嗯，好，这是关于这个性别差异的，关于性别差异的第一点，这个刚才我讲第一个分析法则就是这个性别差异跟我们的改革开放是一个什么样的关系？能插一个问题吗？嗯，就是那个男性在职场也需要打扮吗？你说时间多少的问题吧。回头一会儿我会回答你这个问题，以及可以跟你所有的相关的，跟你这个所有的相关的这个相关的这个问题，就是男人。男人所受的这个压力以及对你所付出的代价，跟这有点相关。就我其实很好奇，就是怎么认识就是这个性别差异或者这个女权的崛起和资本主义之间的关系？因为我觉得就是说
资本和市场进入中国，在一定程度上，其实女性就拥有了购买力或者比如消费的能力，但同时也我觉得也造成了这个性别差异的这样的固化。所以就说女权或者女权行动，尤其在未来的这样的一个视角中，应该怎么去看待资本，然后怎么去利用这样的一个市场的框架？非常好。我们的讨论已经非常，我觉得非常的有意思。就是我对这个女权，我在这中国的这个女权这个圈子里面，就是在这关键二十年当中，我对中国这个就一种特别简化的一个反市场的话语，都感到极度的厌烦了。对，所以我非常同意，就是我绝对相信这个市场对于女性来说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包括女权主义本身。包括女权主义的流通，这样的一个作为一个非官方的思想的流通，它也得益于市场。我觉得不一定是市场的进入，不一定是市场的生产关系，而市场是什么能够拥有这个流动的自由，不管人身的这个自由和这个思想的这个人身的流动，还是这个思想的这个流动，这都是至关重要的。可以让有多少农村妇女因为能够摆脱他们传统的社区而降低了这个整个社区这个自杀率，包括我们看到新一代的有所作为的未来的精英女性的，这都跟市场有关。我相信这是非常非常非常重要的。就是所以我觉得这个回到一个前市场的一个我实在那跟这不是我们要讨论的那个。不是讨论的问题，或者是取消。我指的只是就是我们在今天在这样的一个变动不居和充满陷阱的这个情况下，这个环境里面，我们能够识别什么和这个保障什么。有一年就是有一个联合国的一个反性别歧视的工作组到中国来访问，后来事后他们发表了一个关于中国妇女状况的一个报告，那个报告就非常有意思的主题，名字叫十字路口的中国妇女。嗯，我觉得特别有意思，就是我觉得关键就是说从识别看。我们现在我们在哪儿，以及我们将来能在哪儿去。所以我觉得不是往前，绝对不是往后或者停止这样的过程，而且这也不是我们能够做到，因为我们无法叫停这个市场的机制。虽然不管它有多少的问题，我们只能跟他在其中去挣扎和这个斗争。对，所以就是我相信这个，所以不管是他这个是不是用这个资本主义这个词，你看这个无法停下跟既有的这些政治经济体制的纠结，从来都不能就叫停现在的体制，另外创造一个乌托邦，不是我们能干的事情。我希望我能有点回答你刚才提到的题。所以关于刚才这个阶段，我想说的就是说，人们关于这个对这个欲望的刚才那段我讲的是，就是这个欲望的一个召唤和欲望的所谓的重新的苏醒是怎么被。投入到这个消费市场当中，以及也投入到性别不平等的一个机制的运作里面。而在这里中间看的就是，当人们说欲望它是一个自由的实践的时候，在这个欲望，接下来我可能会讲到关键问题，就是我们的欲望怎么能够真的跟自主性来活着。嗯，很多时候所谓的，当我觉得女性的。古老的一个悲剧，到现在其实仍然存在悲剧。当人们的这个欲望的被发掘哈，它并没有增强你的自主性，反而成为一个受害者。这是最古老的这样的故事。古老的故事都是，你看一个书生，一个美女，她那个情爱思想觉醒的，认识一个男人，发现他一连串那个受害。为什么会这样呢？就是这个欲望，我这不是这个欲望的错误，而是这个欲望没有跟这个自主性联系，是不是这个？就早是这个问题早了。接下来我们跟他再会讲这个事情。所以接下来我讲的第二个分析就是关于这个啊，还有就是刚才我讲的只是这个性别差异领域，这个消费领域里面那个性别的差异。再我想再补充一点，就是关于这个生产领域里面的性别，就业领域里面的性别的差异。就在中国这个不管是第一哪个产业的这个维持，传统农业产业的这种维持，可是第一产业和第二产业这个发展哈，它都离不开这个大量的妇女劳动力的贡献。不管是所谓的蓝领的女性的贡献，还是知识女性的贡献，这都是对这个维持着中国的市场繁荣，那是非常非常非常重要的。但是在这个对不平这个对这个劳动对这些劳动力的回馈，它从不但它从来没有
从来没有实现这个平等。所以这个不平等，中国这个职场的不平等，它是两种不同的方式。第一种方式就是这个分性别的这个性别分性别的这个区别对待。这个我想在我们这样的一个在我们这个教育阶层，大家都很多有很广泛的，能够在我们这个阶层能够在我们这个教育程度能够接受这个就业市场有非常广泛的这个表现。比如说在录用当中，不录用女性或者提高女性的门槛等等这些是。这些是这个阶层里面常见的问题，在真的蓝领阶层，在工厂区不会因为你是女人不录用你，相反他会因为你是男人就提高你的录用门槛。对，你去深圳的工厂，去那个广州郊区的工厂去看看，只要女人马上就可以，只要是女人，那只要是女工，你随时都可以去。男工的设置个门槛，你必须到就业市场有面试，你必须到那个办公室有面试，女工随时都可以去，从来不会他不会绝对不会因为你是女人而录用你，所以他的职业男领阶层的面临的这个性别的境遇跟这个白领阶层的是非常不一样的，他们所面临的主要的问题就是跟这个跟女性有关的这个所有的成本的这样的一个付出和以及跟女性的生理以及跟再生产有关的这个成本的这个绝对的外部化，甚至包括因为他是为什么说再生产外部化指的是什么，就是说他虽然所有的八小时工作制里面他是不得不遵守着法律的八小时工作制，但是他连你上厕所的五分钟都得从这个八小时里面扣除，对你他只然后当然更别说你因为你跟生育有维持你跟生育有关的一个技能你要付出的所有你所有的付出那都是不承担。我指的是这种性别不平等在职场的表现，它是不同的，在不同的阶层当中，在对不同阶层女性她也是有不同的，是有不同的这样的一个不同的这样的一个体会。就这一点我想那么就是在这个所以跟刚才所以从经济角度上我们看到是什么，就是说经济在发展，每个人都变。我们如果说我们能够成为这个所谓的经济的发展和这个所谓社会转型，因为我不知道这个社会转型到底要转到何处去哈，对这个词我是有疑问的。在这个过程中，如果说我们能够成为幸存者，这一点是非常重要。如果我们不能成为那些被下岗自杀被拆迁的等等所有那些我没有成为那样的人的话，如果我们能够成为幸存者的话，那我们今天我们所能够得到的财产就会比以前更多。我们就能够成我们的生活境遇，我们的绝对生活条件就会比以前有所改善，这是而且是相当大的改善，因为中国的绝对贫困的这个消除方面，是非常是这个成绩是非常非常可观的。前提当然就是，所以幸存者的境遇都得到了绝对成绩都得到了非常大的改善，但同时这个相对的差异在变得越来越大。中国的男人和女人的这个收入在20年当中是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扩大。是有收入差别是非常明显的扩大。在1990年，中国男人和女人这个收入平均收入的差别是80%，2000年是70%，2010年是60%。你看这个数，这多完美的这个组合数据啊！对，所以就是说，当这个蛋糕越来大的时候，每个人都可以多吃的多比往多吃一点的时候，但你发现别人他得到的比你要多得多。对，另外一个，因为而往往你会发现，可能排除很大一其他因素之后，就发现这个唯一剩下的一个解释或者不可解释的原因，就是跟这个性别有关。所以麦肯锡曾经发表一个数字，就是说中国的这 GDP 当中是，中国女性贡献了40%哈，对，贡献了40%，这还是这个可见的 GDP， 还不包括那些无酬的劳动。可以中国的这个蛋糕的这个分配里面还没有达到这个程度，比原来这个比例还要在这个下降。所以这可能是个问题的根源，就不患问题，所以不满的一个来源，就不患寡而患不均。当然寡也是不对的，社会主义的匮乏是有问题的，但是这个不均还有会带来很多的不可避免的，它注定要必然它要受到这个争议，并且招致这个冲突。但是中国的这个治理的中国，我觉得中国的这个经济发展的模式哈，就是其实是非常深刻的依赖于所有的这些不平等，就包括男人和女人的之间的这样的不平等，就是你可以相对比较低的成本来雇佣一个利用一个群体的劳动力，而又不对，你可以雇佣你使用一个群体劳动，而不用付给他足够的对价，就这样的一种模式。这样的一个模式可能发生在男人和女人之间，也可能发生在所谓农民工和城里人之间。而中国的经济的发展的模式，这是怎么，就是特别深刻的依赖于这样的一个不平等。就是世界银行总是推销一种理念，就是聪明的经济学，性别平等是聪明的经济学。就是说，如果你能实现性别平等，你能够带来你的这个经济就能够发展。我觉得中国的实践就让这些好多人，全世界人都大跌眼镜，都是向反这个
反这个认知的，不是性别，性别不平等是聪明的经济学。就现在这个，就现在这个模式而言，而且就现在这个模式而言，就在性别不平等才产生了中国这个和以及其他阶级不平等才制造了中国这么大这么多的这个财这么多的这样的一个财富。嗯，好，就是关于这个。关于这个刚才就是关于这个就关于这个性别差异的这个一点，接下来我要讲另外一个分析的角度，就是关于就是这个私人这个领域，以前就社跟社会主义年代是没有私人领域的，就国家是不允许你这关起门来这个自成这个天地哈，是不允许这个、所有的都阶级斗争是无所不在的，包括家人之间也要有个阶级斗争，而且你想比如说家人如果团聚等等，这是国家绝对不会保障，而且给你拆散，比如搞什么上山下乡等等的。它都是所有的家庭成员之间的，就家庭成员可以共居的权利，这都是无从谈起的，没有隐私，没有公众领域，没有国家权利，没有这个政治斗争就可以去赦免的这个特区，私人特区没有这个东西。所以我觉得，当我们从那个年代走出来以后，又经历一个新的一个，也经历一个这个重建的过程，什么？就是这个私人领域的重建，在这个私人领域的重建里面，这个私人领域的重建被泛自由主义的公共知识分子们，个人权利的，就是中国的非常重要的个人权利的捍卫，全公民权利的捍卫者们，被他们认为是跟国家的权利相互交涉的一个特别重要的一个领域。所以就是说，争取个人领域的不被国家的侵犯，被认为是公民权利的一个特别重要的一个角度。所以有一句话叫有故事，叫那个故事讲的就到处流传，然后那个故事就讲什么风能进雨能进国王不能进啊，就是好像就是有个私人财产，然后不国王都不能，就或者是个家庭的空间，这个是国王都不能够涉入的，绝对反对这个国家权利来进入这个私人这个领域，而且觉得这就是权利的最重要的一个基石。所以这个私人权利，私人空间的重建被认为是跟针对国家的这个权力斗争的特别重要的一个领域。以前曾经有个传得沸沸扬的故事，就是夫妻在家看黄碟被抓哈，然后那个时候有个特别大的辩论，就特别多的抗议，就那所有的媒体就说夫妻在家看，就看黄碟可能主流社会不道德，不管怎么样这个事情，但是这个夫妻在家看黄碟是可以，就是因为这为什么，这是个我们这个私人的领域，不归国家的管理，就通过所有这些案例的斗争都在交涉哈，都在传播着这样的一个就关于私人领域的这样的一个神圣性。这私人领域里面包括什么？包括这个财产，包括人们的家庭的这个自由的个隐私性的空间，也包括在这些空间里面活动的人们的欲望、情感关系、家庭、婚姻，所以就是说，但是我想说的就是说，中国这个私人空间，它从来没有真正设立一个明确的边界，而且它也没有从来没有真正的被权力化。为什么？因为国家的权力，国家这个摄入，它永远国家永远有摄入的这个权力，而且国家还在不断的通过新的这个技术手段来去摄入，我在北京的时候，我甚至连那个使用那个电视的那个盒子，我都觉得那可能是一个，因为他会知道我的行为，你知道，我觉得他就这些新的技术手段会让这个监控让是没有越来越发的这个没有的死角，而且这个介入更没有死角，还更经济化。另外还有就是这个私人空间内部的这个权力关系，并没有被这些泛自由主义的启蒙者们所涉及。所以在当时那个有一个曾经早年很活跃的自由主义倾向女学家就说，那些谈自由主义人他们的私人生活好多人当然都不那么自由主义，他指的是在这个私人领域，在这个家庭空间里面就不那么谈这个权力问，不那么谈这个权力的问题了。还有还有一点就是说，私人空间的这个生成，私人空间的发展，它对市场同样是特别有好处的。就你在，如果你们私人空间可以让人们买，人们为了布置一个家庭，人们才在不断的花钱，另外就是私人空间的这样的一个里面，私人空间的这个自我修复，它也让这个劳动力，让这个生产者，让这个被异化的个白领们提供了一个，在劳动工作上被异化的白领提供了一个休息和自我修复的一个时空。等到我从这个从有一个歌叫有一个最近流行的个视频叫感觉身体被掏空，大家这个梁晓门是这个视频的爱好者，如果你不知道的话，你可以跟那个梁晓门
讨论这个视频，他非常对，他肯定愿意给大家看。就视频里面就是被异化的这个被异化的个白领，这个被压迫的白领永远都在不断的加班，是这样的故事。然后呢，下来讲的就是说奔驰在北五环，什么回到这回龙观，就这样的一些关键词。我们就生活在北京的人都听了就一笑就能明白了，就从拖着疲惫的身体回到我这个小窝里面。这个小在这个小窝里面可能就布置的非常的小资的情调。然后我就在里面就葛优躺度过这个两自我沉淀，我就度过这两周。然后等到星期一，我又成了一个合格的异化劳动者。你看，所以说家庭空间对于这个资本主义非常重要。而且家庭空间还是你自己维持，你还把它当成一个你自己的这个绿洲嘛。实际上你是都是给这个生产体热提供一个再生产的可持续。嗯，而且所以不管你是在劳动当中，你在职场里面遇到所有的问题，你都可以在这空间里面你有一个自己处理。当然这也是个特权啊，就无产阶级蓝领是没有私人空间的，住宿舍的人是没有空间的，完全没有任何私人的空间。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所有关于私人空间的争取和关于私人空间的这个享受哈，它就特别强烈的这个阶级，在中国至少在中国有特别强烈的阶级的标签。嗯，因为中国的蓝领没有除了他们自己的这个身体所占领的空间之外，真的没有任何别的，没有任何私人空间可言。嗯，中国的那个工厂的宿舍区是完全是那样的一个是极度压迫性的一个逼近性的一个设置。所以就是说由这个在这个私人空间，在这个私人空间里面就由此形成的这样的一个这个单元哈，私人的单元哈，实际上是一个国家的一个治理单元，实际上是一个对国家权力，对父权性的国家来说特别有利的一个治理官员。我指的是什么，就是包括一点，就是所有国家曾经退出或者不履行的跟照顾有关的责任都是在家庭内部来解决。嗯，而且往往都是由女人来去解决，这是什么？就是女人的情感劳动。本来应该很多应该由国家所履行的承担的是公共教育、公共服务，国家不负担，然后由这个家庭多少由家庭来去解决照顾孩子或者照顾这个老人，而照顾孩子和照顾老人这是无酬的劳动，而这个无酬的劳动还被情感化了，为什么？就认为这是你出于爱，因为爱。所以你就要劳动，所以你就因为你烧一顿饭，这个烧一顿饭不是烧一顿饭，烧一顿饭当然就是一个女人的义务，但是你烧一顿饭，他一定要给你打上一个蒙上一个爱的一个面的光环，就是这是你出于爱，所以你的才能做到这个好吃，然后才他有助于，所以这个饭就成做饭这个劳动就成了你这个运营和这个润滑，你的家庭关系必须要非常好的一个履行和这个实和这个提升那个女性这个义务。所以这实际上它是个劳动，实际上它这个无酬这个劳动是个付出，包括这个照顾，这爱，所有你看这个劳动哈，在这个私人空间里面被蒙上一个情感和这个爱的面纱之后，它变得更这个义务更你不得不更是不得不去履行了。嗯，所以就无酬，不但是无酬，而且你还要心甘情愿，还要去做得好。所以就是这是一个就是再生产和这个照顾的照个照顾和这个照顾的这个承照顾的这个承担。还有一点，还有什么呢？就是说这个道德的这个守护，国家为了维护他的统治，希望他的成员们所承担的这个所被教化的这个思想哈，很多都是通过这个家庭成员之间的相互的渗透和相互的绑架来去实现的。所以从这个角度上，国家的家庭这个单元的存在，对于维护我们这个总体性的道德还是特别有利的。家庭成员之间，这个家庭成员的这个绑架是很多人都无法摆脱，明知道某些这个道德是错的，是臣服的，是侵权，但是也无法摆脱的原因。而这种绑架，是我觉得是我们这个总体性的父权国家是特别特别乐见的。所以国家为什么总是我们的国家？总是特别强调家庭的美德呢？这个家庭的美德让家庭的美德的相互绑架，让人们不再具有一种不被国家失去那种不被国家所控制的一个作为这个自由原则的那样的一种能量。所以这对国家是有好处的。所以就说家庭的是唯本能的单元，家庭来负责第一满足这个制造这个需求。满足这个供给制造这个需求来供给这个市场的运作。第二，它给这个我们这个生产来提供这个好的劳动力，因为要教育，要提高，要让自己的孩子有素质。另外就是还要满足在家庭内部成员当中家庭成员的情感和这个被照顾的这个劳动性的一个需求。还有就是消解我们这个社会我们这个国家的这个不安定因素。所以说家庭对我们的国家来说，对我们国家的维护稳来说是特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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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非常
非常重要的一个事情。而家庭本身它，所以这是家庭这个单元，它注定了它这个保守性，跟家庭有关的一个伦理和的实验，它注定它几乎注定了它有保守性。就家庭它不但是制造和维护它本身内部的不平等，而是它为这个外部的不平等来提供了一个消化和平衡。那个包括我刚才讲的职场，包括跟女人有关的，就是当我在外面，在我在职场上被性别不平等对待的时候，我在家庭里面可以有解决方案，就是我找一个可依靠的一个老公，他能够挣钱。这是一个完全是一个布，这是一个什么？那是一个布局，好像是这好像是你可能找到的一个解决方案，这好像找到一个平衡性的解决方案，让你能够消化在外部世界当中遇到的不平等，实际上它减少你的自主性。嗯，还有就是另外就是所以就是女人的这个选择，所谓干得好和嫁得好，就是强国妇联的就统计，就是说现在今天相信干得好不如嫁得好的人比过去的要多，过去多，因为人们发现这干得好挺困难的，他就选择这个选择，因为这不是由自己来决定，所以就选择这个家庭来作为一个退守，但实际上这是个进退失据的这个进退失据的这样一个进退失据这个选择。还有就是还有一点就是家庭，它其实这种以家庭为单位的这样的一个以家庭为家为单位这种社会现象，它对这个另类的生活的选择的人是个特别大的排斥。嗯，它让那些不选择不进入这个家庭关系，不进入这个传统的家庭关系，想过跟别人不一样的比较自由的自主的生活的人，被社会排斥。为什么？因为所有不单是这个排斥是可见和不可见的，包括我们的所有的习俗，我们的大量的生活方式都是以这个来运作的。所以这个单身狗哈，从来都是必须得被为什么要单身狗的？为什么要在自虐呢？为什么就是由此就在外面就多可怜，然后空巢老人又孤独，你看所有这些发明的这些原因，所有发明的这些神话，让就是强迫人们承认我很悲惨的这样一个神话，它都是基于一个强制性的思想，就是说这个家庭神圣。嗯，人们必须有家庭你才能有价值，不是说你有在家庭之内你能获得红利，而是没有家庭没不在这个家庭单元之内你就被惩罚，所以大大减少了人们生活的这个自主程度，而且让那些就生对人们对这个生活的变故的这个应对能力也大大的下降了。为什么空巢老人，为什么失独老人就没办法生活下去？嗯，不是他生活能力问题，而整个社会认为你这种生活方式是残缺的。所以接下来我想就是关于刚才我们要必须要谈的这个关于这个剩女，就是包括我们的主讲人提出来关于这个剩女的问题哈。这个剩女就是女人之所以能够延迟他结婚，他肯定也是一个市场的一个获得这个市场的一个福利。嗯，因为人们能够离开，人们能够有经济的自主权，就相应的成相应来延相应的来延后自己的这个婚姻的这样的一个决定。当然所谓的剩女，她只是一个延宕的婚姻的一个决定，她不是真正的一个叛逆者。剩女其实还是处在一个既有的这个婚姻这个观念的。从属性的束缚当中，这个最强烈的束缚就是说男强这女弱哈，就无法找到一个第一就是他无法找到一个比自己强的，很难找到一个比自己强的男人，并且可能在这个也没有能够演练出女人可以被男人所欣赏的匹配的这个女人味儿。所以从这个角度上，我觉得剩女这个恨就很恨嫁，其实是一个挺有点悲哀的这个心态哈。但是有另外一点，就是我觉得是积极的，就是什么呢？就是对这个情感劳动这个抵制，嗯，拒绝这个无酬劳动，我觉得这是个好事儿。但是无酬劳可能在没有其他解决方案，没有其他解决方案也没办法协商的时候，比如说就是没办法，就是说结婚决定看到就是我结婚之后，我必须要带孩子做饭，我降低我的生活质量，没办法来阻止这样的命运的时候，我就选择不进入这样的命运，实际上这是一个女性罢工。嗯，从这个角度来说，我倒觉得从这点上来说做过，但是不是一个，但是它可能不是一个方法是什么？就是因为大家还是希望能够进入一个婚姻系统，它还是在这个专有制的这个体系里面，只不过在专有制体系里面，可能没有找到一个足够好的一个对价，或者足够好的一个性别两性相处的一个方案。所以这个剩女的，但是在这个现在我们这个家庭单元结构，这个剩女有个问题是什么呢？就是特别依赖于自己的，反而特别依赖于年生这个家庭，就是因为你总得有家，在你没有建立一个新的家庭的时候，在一个早就应该跟独立的这个年龄里面，身心独立年龄里面，去跟自己的原生家庭还有那么多特过多的牵扯和受到这个束缚，对，所以这就产生了跟原生家庭之间特别多的一个冲突。其实就是说
现在我觉得在中就中国客观说，就中国女性这个选择哈，跟男人就是跟男人结婚是个最佳的那个投资，人生投资。我觉得是这样，可能你要情有，你要付出个情感劳动，你要付出很多的无酬的劳动啊、嗯，你可能要做这个稍微明智的选择，不要选择特别差。但是总我觉得，我相信总的来说，我想总的来说跟男人结婚是有利的。因为女人在这个性别不平等的情况，女人一个没有缺乏这个资本的一个女人，想要去谋求自己的基本生存，可能靠着高等教育能解决，但是你想谋求自己的发展，你是极度无力的。其实保守的生活方式从来都是最经济。保守的生活方式为什么大多数人都遵循保守的生活方式？不是因为大多数人都愚昧，是因为这个是绝对最有好处。只不过，所以那些选择自由的人，他选择另类的人，他要付出代价，看见和看不见的代价都是特别多。所以剩女的这个奥秘哈，我觉得剩女的奥秘有几个，一个就是关于刚才我讲的关于这个财产问题，就单身女人相对贫困的，你既然就在这么一个你只能占男人60%的钱的情况下，你就没办法很难就积累这么一个财产，你跟你的其他跟那些结已婚的你同性之间这个经济差异可能会越来越大，这是一个。另外还有点就是这个社会身份，没有一个单身者不被认为有。在我们这跟这个家庭强迫症的这个单身者不被认为有这个完整的这个公民市民身份，包括你跟别人所有的这个社会活动的交往当中，你都是好像都是一个被提携的一个对象。还有一个问题，还有一个奥秘就是什么？就是这个性和这个贞操，为什么叫剩女？人们都是剩女呢？人们都假设这个剩女她是没有这个性的这个活动的。所以有的人就是有的，也有的人就，所以有的人就塑造，这是我的一个朋友最早给我一个启发，他就讲，就是人们总是塑造这个是晚上一个剩女，就单身的女人就是多么孤寂可怜哈，不是孤寂可怜，这暗示她没有性，实际上是这个讲的是这样的一个，他是比较含蓄的表达的这样的一个判断。然后也有人就是说，然后也有人就安慰或者给剩女这个励志，就是说找不到你的伴侣的时候，你要一个人要活得精彩，你要我可以种花，我可以这个充电，我可以学习，就是意思就是说你现在。在于这种次等的生活方式下，你也要把自己对，所以他不，首先他不承认这是一个等价的一个生活方式。另外就是他含蓄的隐藏这一点，就是你是没有这个，没有这个狭隘的问题，就没有这个系统，就是贞操观，贞操是始终是不开放。其实如果你的贞操是开放的话，你发现剩女这个问题，它会大大的这个缩减，大大的这个缓解啊，以及我们的生育权问题也还没有完全的开放。所以我觉得这个所谓这个剩女的问题，这种人们的生活方式问题，它是在一个看得见看不见的制度的制度的约束之下，来形成。接下来我要讲这个关于这王宝强这个事件。我觉得王宝强事件是这个中产阶级这个神圣家庭观，它真正就走向了中国这个舆论这个社会观念这个前台。王宝强事件里面，它主要的两个方面里面，它主要是两个观念。不好意思，我现在我直接把我的结论拿出来了。第一个就是关于这个性的这个对这个女人出轨这个极其强烈的这个惩罚性的这个道德观哈，这是非常非常强，这是非常非常强烈的。第二个就是对这个家庭财产的这个极度强烈的这个强力的这个维护，而所有很多参与的讨论人，他都带入了自己在这两个事情当中的观点。好多人有人就给我留言，就说我不管男女，我都反对这个出轨。我不，这不是跟这个是不关性别的，我是反对这个出轨。但有非常，但是有意思的是什么？就是我们的主流的社会道德是反对出轨的道德从未改变，但是也从未对蠢男人给予相应的惩罚。因为我统计就是男人的出轨，女人出轨从来都有，男人出轨有，但是男人的统计看中国的男人出轨是比女人要多得多。但是我们的社会道德从未给这个男人相应的惩罚，为什么？甚至我们都没有一个语言来去惩罚，来去惩罚这个女人、男人。但是我们用一套现成的话语，就来什么婊子、荡妇之类的，这个淫妇之类的惩罚这个女人。另外还有就是说，跟所有跟着出轨女人的这个惩罚里面，还带有这个还嵌入了这个母职，就是你作为一个母亲，你不能这样，就特别有意思。就这个母亲跟她的夫妻关系是什么关系？她的母职跟她这个夫妻关系的责任是什么关系？但想这是一回事吗？为什么这个是相互绑架？就是母亲是不能守失贞的，就母亲是不能失贞的，就是母亲的身份是里面是没有不能有性的，更别说是这个不伦的这个性，这是一个特别羞耻的一个事情。这个当你就是你的儿女，你的这个母职，它都是你这个贞操的和这个保证你的这个性的这个道德的这个性的这个道德这个监护者。就我不是说这个就对这个马上出轨我有什么个人的。这个我指的是我们的舆论哈，我们的舆论是
问题，我们的舆论有问题是在哪儿？就是它为什么就是看似公平的舆论，它是一个不公平的结果呢？我指的是什么？看似对所有男女都实行同样标准的舆论，它的实践它是不对的，它的后果，它是个不平等的一个，它是个不同不平等不一致的后果呢？就是看似不是双标，实际上最后你为什么变成双标呢？这个现象不仅仅在性别问题上存在，在所有的其他所有在这个等级式的社会里面是广泛存在的。为什么？就是这个道德哈，从来都是这个针对穷人的、针对下层者、针对边缘者的这个道德，这个尤其这个惩罚性的道德，看不见的优越者，尤其那不是尤其是那些看不见的阶层，优越到看不见的人，他们是不被道德的惩罚的，是在道德甚至是在完全是在道德之外的。所以为什么？所以真正有道德焦虑的，是一个道德困局的，是都是那些没有资产、没有资本、没有权利的人。所以我们所有那些道德伦理的考伦理的这考题，什么一个贫困的一个贫困的母亲，一个怎么他面对的那样的一个能或者一个贫困父亲，是让女儿上学还是儿子上学？所有这样的一个问题，当然这问题都有性别的问题。但你看是什么人面临这样的，是什么人他面临这样一个极端的一个性别的困境，是因为他本身的处境。所以当我们说不管你什么人，你都要你不管你是什么样的境遇，你都要实施同样的道德的时候，这个是无法，你的愿望是真诚的，但是这个是没法实施的。为什么？因为人们的本身的境遇不一样。当然何况我们从来都有这个性别分性性别化的一个武器所用。所以我想说今天中国就概括的说，我觉得在今天女性的成长，女性的包括女性的成长，今天的中国包括女性觉醒，我觉得在同一个阶级里面是带来前所未有的这个性别的前所未有的这样的一个性别的一个冲突。但是在同一个阶级里面，同两个性别的合作，它又固化了这个外部的不平等。所以这个性别，当然关于这个性别的冲突，同一阶级当中性别冲突呢，其实是充斥这个双重性别的双重标准的，不管男人和女人都是双重标准的。就关于比如说你那些包括那些认为有一个亲密关系男人是必须要买单的那些女人，她也都深陷在这个既有的这个性别的结构里面，也是每个人都在基于自己每不同的两个性别都是在基于自己既有的这个性别利益来向对方来做更多的这个索取，因为男人和女人谁也不想放弃自己的利益。所以我觉得这个今天这个性别冲突是一个相互是一个非常强烈的是一个这个利益之争。至于这个外部的这个性不平等哈，现在就是跟两个解决方法，一个就是说利用你既有的这些阶级资本，包括你想找工作什么的关系，另外一个就是个人奋斗，当然最好是两者都有，那就最厉害了，就既有资本，既有关系，然后你还特别的，然后你还个人奋斗，所以这个优秀，这样的一个优秀，就只属于就人生赢家，只能属于这样的人，所以我想说这是一个什么样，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社会，就是说它特别等级制，而且它的竞争是它的生存是其实是很非常是非常非常残酷的，而且大家都缺乏安全感，需要自我保护和缺乏安全感，无法走出自己的安全区，但是又感觉到焦虑和这个紧张。另外这是一个就是这样的一个社会的境况，但这个境况，但是同时我觉得更重要的就是这个社会其实它是非常它是一个非常非常它是个狭隘的，就是自由是可怕的事情，我们看似拥有自由，但是自由是可怕的，自由它缺乏这个保障和支持，不管是制度性的还是这个文化性的，所以我觉得在我今天我们在现在的时候，我相信这个女权主义它是一股清流，它是一股清流，它让我们始终去警醒的去看这个社会到底，它在发生什么，它能够提出一个比较清明的界限，就它能够理解每个人，理解人，但是它还能希望。在保持关怀的时候，我们一起来去思考这个社会问题，来去拷问这个社会，我们这个社会的这个平等的价值和这个公众性。就跟我刚才有关的，我最后要说的一个几点，就关于跟我们的性别和女权有关，也可能也可以通用于跟其他的社会问题。第一就是我觉得我们就要真正回到这个人权利。真正回到这个人权利，我觉得真正回到个人权利是什么？就是每个人都应该每个人为单元来应该拥有同样的权利，而不是这个家庭或者再去区分男人或者女，区分这个一个家庭为单元，或者是区分男人或者女人或者不同的人。我觉得真正的这才是真正的个人，这才是讲的是真正我们讲个人权利的时候，真正应该讲的。另外就是我觉得欲望，我们要正视这个欲望，
或者欲望本身是无错，没有是不是有是有是无罪的，只不过我们的欲望怎么能够跟我们的自主性联系起来。这自主性不仅仅来自我们个人觉醒，也来自于一个外部的一个社会的一个保证，还有就是我们在警惕警觉这个不平等，警觉我们的社会怎么来在靠这个社会的运作里面怎么来掺杂这个不平等的不平等，以及我们的这个治理模，我们这个整个这样的一个治理这个模式，这样的一个结构性的这个治理的模式，建筑是在这么各种各样的不平等之上的治理模式，就它还能够是不是能够被改变？它能改变吗？但是我们希望它能，我希望它能够改变。我想这个对所有对我们自己和对让我们自己更有安全感，以及我对所有社会成员能更好。我觉得这是最终的问题，就是我们的。不仅仅是男人和女人的问题，是我们这个社会，我们的国家用什么方式来去治理这个问题。这我要讲。关于这个就是以前很早的时候，有一个美国的这个海滩的那个肥皂剧叫，好像就叫海滩吧，就一群俊男美女无所事的俊男美女们在海滩上那个闲逛哈，就这样一个故事。然后有一天这个故事里面，有一天几个女人决定她们做一个就是没有男人的一个海边旅行。然后一天结束之后，她们就说，天哪，在我们这个旅行没有男人，可是今天我们一直在谈论男人。我觉得特别有意思。后来有这个印象给我很深。后来那个有一个男记者到我们那里的采访，他就跟我们讲，他就说这个男人的话题很无聊的，最后大家聊一聊就都是聊女人，都聊到女人的事情。说那你们那肯定也是这样吧，所以你们肯定最后也是聊男人。所以我和我的同事就说，不，我们有好多有意思的事情，可以的。你看我说的这个，刚才我说的这话里面就包含了好多的个讥讽哈。我并不是说确定个什么，确定，并不知道这个我并非想一个确定什么。但我想说的是，这个男人对我们这社会非常重要，男人对女权主义非常非常重要，但是女人更重要。我真的要把这个话说出来，女人在这个社会的重要性从来没有得到充分的承认，包括在女权主义的群体里，包括在女人的场合里，包括在我们这样一个比较另类的空间里面。对，我们要谈论男人的问题，但是为什么我们要谈论女人的问题？因为女人的问题从未被充分的谈论过。我们当我们有限的资源和空间和时间的时候，我们如果我们的这个分配，时空的分配也是个资源的一个问题。我所说的女权主义的定义，第一就是性别是不平等的，第二性别不平等应该改变，第三要重视女人的经验。这个女人是个比喻性的哈，不仅仅是这个生理性别的女人，是包括所有阴性的性别被忽视的这个群体，女人的经验、女人的遭遇还有女人的声音。这是我说的，还强调这是比喻性的。我觉得这是对我们来说是真正重要之事，而且为什么我们就必须要去做这个纠偏的这样的工作？不是女人，不是女权主义，不是要与谁为敌，这个根本没有必要，这个不是个重要的问题，不是一个重要的问题。当我自己加入女权主义的时候，我从未因为我觉得我能够在这里得到一个我应该在这个场合被特别重视而才来到这里，而是因为在这个领域里面能够解决我的个人的生命经验和我的社会对这个社会的这个渴望。我觉得不管男人和女人都是同样的有效。另外就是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每个人不得必要反思自己既有的这个特权和优势，这是必然会存在的，怎么可能没有这个东西？而这个性别就是个优势，性别是个红利。红利是什么？就是你不用什么都做，什么都不用做，你就天然拥有的东西。因为你是个男人，所以在所有的场合里面，大家都在的男人的说话、男人的讲话都是理所当然，而女人的声音被没有被讲话的都是被理所当然的。因为你是个男，因为我是个异性恋，当我去参加个同性恋的活动的时候。也就是大家就会发现，就我就可以说，哎，你看这里只有我一个异性恋。可是当同性恋的场合里面，同性恋在异性恋的世界里从来都是沉默的，从来他们都没有说我是同性恋，为什么我是不是可以，我是不是我是个被隐形的人，我是不是可以更多的发言权？我指的是就是说，只有优势者才能在一个场合里面自己不被重视来当做一个问题提出来，这个本身就是个权力关系。不好意思啊，我就说这咱们是不是只有基因？我的观点供大家参考，但是如果可以主导一下的，我们只有这个问题跟男人有关，只有这个问题以男人为主题，可以吗？关于女权主义的边界哈，就是我们有不同层次的女权主义，
你像刚才我所讲的部分，就是女权主义是一个分，是一个方法，是一个看世界的角度，它是一个批判性的建构性的结构性的方法。从这个角度来说，这个方法适用于一切社会问题。它不一定是跟男人和，它是跟男人和女人有关，也不一定是跟男人和女人有关系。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它的适用性它是特别特别广泛的。但是当我们去做这个梁晓明讲，我们去做一些行动，我们要去针对什么呢？我们聚焦行动主义的时候，这个时候可能是我们的专注的领域是女人，因为可能有很多其他的一些行动主义者，他们做其他领域的工作，那个可能我们不会有说我们做的。我指的是，对我女权主义来说，它是有聚焦。然后它也有它的一个比较更广泛的视野，这两者是可以去相互结合的。但如果这没有这两者哈，我觉得第一，他对这个社会问题理解会特别狭隘，他会陷入什么一个局部正义，你会认为这个社会整个的所有的不平等不用解决，只要解决男女的问题就可以，但是这实际上是不可能的，所以这个没办法生效。另外还有就是说他对我来还是重要的，他没有那么大的。这个没有，那你会觉得不管他的行动主义的这个思想的源泉，它不是那么丰厚，对，可能跟我刚才说的这个知识是有关系。所以我们因为我们不想，所以是有聚焦，然后也有广泛的这个视野，这是不同，这两个层面是完全可以结合在这个一起的。还有关于这个女主义哈。这个我相信，这个今天我们现在在女权主义越来越广泛的时候，比原来有更大规模的这样的一个支持者和这个受众的和听众的时候，这个女主义就会比最开始就会成为一个比原来更重要的一个问题。当我们刚刚开始做这些普及性的工作的时候，我特别反对我们讨论这个女力性的问题，因为我女主义的问题，因为我觉得女权主义的任务不是检查女人，这个社会组织社会都在这个检查女人，说这些拜金的女人有多差，不需要女权主义来讲了。这组织社会都讲太多，这女人不应该拜金，女人应该怎么样做得更好，女人应该在那这个是他们的问题，不需要女权主义，大家都知道。既然这样，那我们女权主义就不用再谈这个，不用再加入这个了，这不是我们做的工作。但现在我就认识到，就我们必须要去谈这个问题，而且我就发现，其实这个界限不是那么清楚。女主义的存在跟女权主义的方法其实它是有关系。为什么我指的是有关系？跟刚才朱军提的问题有关，就是说，当很多时候人们就现在我们的社会里普遍发生的男人和女人的争执是跟利益有关的，而女权主义只是从中提取和这个固定了其中一部分能够翻译成权利问题的问题。而把那些非权利问题的问题，我们就可能就不管了。比如说男人是不是请女人吃饭这样的问题，我们可能会批判你的看法，但是我们不会把这个不是个权利问题，这不是个权利问题。对，所以我指的是女权主义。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这个利益的这个诉求是一个所谓的正常的一个现象。男人和女人都在这个追逐这个利益，但我们是从中画出了这样的，从中寻求哪些利益的问题是跟权是第一，就哪些利益的问题是跟权利有关的。第二，所有这些利益，人们的利益背后，包括女人为什么女人让男人吃饭，这跟收入的不平等是有关的，你知道，大家都有。所以第二，我们对这个利益问题来做一些可能做一些性别角度的识别。但我还是想强调一点，当我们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不能收缴这个女人往上爬的这个不择手段。我们没有，且不说我们没有做不到，而且这同时这是附和这个社会的不平等。为什么？因为另外一些那些更强大的人，他们的不择手段我们无法阻止。既然这样，我们就不能，而且我们也没有必要做这样的一个工作。就是女力主义者，不管怎么样，他们是不是我们的同盟？我觉得这个可以质疑，这不一定，但可以肯定，他们绝对不是我们最重要的敌人。就我以前看过一句话，是一个著名的美国的女权主义者的说的，对于不是女权主义者的人，我们要对他生拉硬拽，让他成为女权主义者。但是当他承认自己是女权主义者之后，我们要对他严加拷问。意思就是，有一些人他承认女权主义者，只是为了阻止更多的思考和更多的对这个具体的议题的一些分析，他就停止，他就不希望，他其实他是一种他的挡箭牌。我也是女权主义者，虽然我要说一些非常男权的话，但是我是女权主义者，所以你们就不要攻击我了。就他就变成一种这样的东西，但是女权主义者他不是一个不被女权主义者批评的挡箭牌，他是一个，他相当于是一个声明，就是现在我是女权主义者了，我接受大家的批评。
所以能够承受下来的就留下了，承受不了的可能就走了。好吧，也许我刚才不应该禁止大家谈论关于男人的问题。对，所以男水，然后戏，然后就问题有点多，所以我们想没有发过言的朋友发，然后这一位，就说这个社会运动的这个联盟哈，这个前提就是建立在各自做各自的事情的前提下，先得各自各自做的事情，然后才能那个谈这个联盟。的意思，我指的是以前就我们好像说对这个运动联盟有些误区，就是大家都以为就是大家都做同样的事，后来我们就发现其实不会的，因为每个群体都有自己的关切。理想的一个运动的联盟就是大家都各做各自的事情，但是在此某时某刻有共同的召唤的时候在一起，然后我们还可以再去做各自的事情。就关于这我们那个问题，我觉得这个提醒非常有必要，就是女权主义内部或者女性群体本身都是个复数。这个我完全同意，我再做一个，但是我还要给你做，还是要再做另外一个补充，就是说，就是我们在这后现代主义这个后现代的年代哈，在我们对这个人的这个多元性的这个多元和差异性的这个发掘的这个年代，这样的我们怎么能够维持这个我们做被压迫者的共同体的这个命运和他们共同的一个力量。如果说我指的是我们对这个多元和差异的强调，不是为了瓦解我们一个抗争共同体，不是为了让我们的抗争共同体变得四分五裂和没有力量，这个是肯定不是，这不是我们的目的。我们要维护，所以我们要维护我们这个共同体，包括维护我们这个女性的共同体，包括我们在看到这个女性群体差异的前提下，我们还是得讲女性共同的故事，是因为这个是我觉得这是我们这个运动是不会放弃的。而且当我们所有的不管我们谈是我还是我们，我觉得我们始终在寻找，包括小门讲的很多个人的东西，他都是在我们都是在召唤一种共识。就关于这个 lean in 哈，关于这个 lean in，我觉得简单的说是这样的，我就不想批评这个林毅，因为这个我知道在美国的女权主义当中对这个林毅本身也是有很多的批评，我只是指出一个，就是林毅在这个中美这个情境当中的不同是什么，就是说在中国，在林毅它有个前提，林毅是女权主义收获年代的一个产物。林毅是为什么是这样的？林毅是在这个所有的这个跟女性权利跟所有的平等的就业的权利，它有一些相对来说比较系统的法，相对起码可以看得见的一些法律保障的前提下才有利益，指的是你的性，你比如说歧视性的录用它是会有法律代价的，性骚扰它会有法律代价，在这个前提下女人要向前一步是这样的一个问题，它这样的情况前提下它就把问题聚焦在这个自我赋权 self empowerment 这个和这个集体赋权上面了。这个在中国的语境的问题是什么呢？中国本身严重没缺少这个职场性别平等应该有的这个法律保障，在这个前提下林毅他无法解决这个，但只靠林毅无法解决女性的这个女性的进步的问题。为什么发展必须得以权力为基础？你如果说比如说有人遭到性骚扰或者性别歧视不被提供的工作，不是靠女性群体抱团取暖就能相互安慰就能相互励志能解决的，我们必须得去做倡导和权力争取。所以这是个不同的文化环境，不同的这个法律环境，这个政策环境所带来的这个区别。我指的是刚才我想讲的是这个关于这肯定性的行动啊，这也是个在美国是这个美国的辩题，在当然在这也是一个跟妇女权利有关的一些国际共识方面，也有跟那个类似相关的，也有类似同样的几乎同样的规定，只是不同的词，或者叫暂行那个联合国消除对妇女一些刑事歧视公约称之为暂行特别措施，它指的是为了在一定时间一定特定为了加速性别平等，来在可见的。更快更早先来达到个目标，来实行一个补偿性的或者是那个补偿性的或者保障性的措施。所以保障性的肯定性行动指的就是肯定性行动，主要是保障性的就是这个实行的这个配额。我指的是在中国哈，这个讨论没有被展开，因为中国几乎没有这个肯定性的行动。他没有采取这样的，没有现在没有政府就国家是基本是剥削或者不作为的一个状态，国家本身是个歧视实施者或者歧视不作为，所以几乎没有这个肯定性的这个行动，或者说看似肯定性的行动，看似配额，远远没有达到真正这个有意义的这个程度。今天我们所以在中国很难展开像在美国一样跟对肯定性有关的这样的一个它的更复杂的这样的一个辩论。就关于这个整容哈，关于整容，刚才又讲的就是男人那个打扮，可是不管是男人和女，其实这个我觉得这都是这是个结果，
这是结果，这都不是个原因。这个就是人们整个是一个人们在这个异性恋社会里，姑且说异性恋社会这种一种这个生存之道。我们觉得我们去劝诫，我可以去了，我们可以看到这区别这个现象的背后的原因是什么。我发现中国社会的整容现在已经几乎就越来越。好像越来越所谓的被认可了哈，这是个很可悲，这确实是个可悲的现象，但是我们把这个可悲的归结为这个人，那也没什么意义。可能这跟我刚才谈的网红的经济有关系，这网红的经济其实跟这个整容都有联系的，就是它是一个什么，就是实际上是个女性失败的一个反应，就女人无法在职场上取得这个成功，就要所以就必须要靠自己的外表和这靠这个。靠自己的这个外表，这是女性走投无路的一种表现，但是却把这个生的包装成了女性的这个幻觉，而且这个网红他是或者这个制造这个幻觉比这个以前时尚杂志负责销售这个幻觉更切人格化，更是日常化，就是因为他们都是这个卖销售自己的个人的以人来那个，然后就好像就是你可以不劳动不奋斗，只靠你改变你自己的外表，你能过上买纯属消费的生活，这是很可怕的。但是不一定跟这个人们整容这个个人的行为，这个我们没办法，真的没办法，很难有什么这个没办法这个评判。关于这个个人政治个人权利哈，这关于对我对政治学就不是聊了，就不敢妄言。但是我想说的是，关于就是说。到底在今天这么一个万恶的世界上，到底什么办法才有用，对吧？如果是这样的，是我觉得这是一个挺好的问题。为什么这个挺好的一个问题呢？就是说人们就发现，就是在这个社会上，其实，你看到这个社会的问题越多，你觉得这个社会越是无法改变。你对这个社会的问题的识别越深入，你发现这个世界就永远就动不了。这个时候你就会陷入什么？就是一种亲近者的一种绝望哈。对，所以就是人们所有的，而且尤其是今天这个，我觉得这个世界性的问题，所以尤其人们发现，比如说人们发现这个问题不仅是一个国家，还是世界性的问题的话，那更无解了，连这个桃花源都没有了。就人生也没有那么，我觉得，但是我觉得这样的一个绝望哈，这个绝望它本身它是个误区。我指的是什么？人们就是要不然就能解决问题，要不然就不动。我指的是这样。如果说我们陷入这样的一个思维误区的话，这恰恰是今天的我们的敌人所期望的。这对吧？这恰这样的一种无解的困境，当我们陷入这无解的困境的时候，那我们正是我们的敌人所欢迎的嘛。所以我们为什么就是说我们必须得做行动主义者？行动主义就是在我们在我一切第一切皆有可能这个理念，不仅是理念，把这个理念变成我们可以一步一步去做的事情。我不知道我今天做的事情我到底能不能改变这个猛兽或者打这个大象，但是我必须要去做一些事情，我必须要做一些，而且我相信就是通过这个不断做事，我就不断做事情，我才能够撼动这个结果，才可能这个路，如果我不做那没有用。但是在这之前，在这开始这一步和下一步当中，我不会给任何别人承诺一个理想的兑现，那个是危险的，而且也是那个是虚伪的。所以我说萨特有一个话剧叫弄脏的手，叫脏就是肮脏的手。行动主义者必须得行动主义，为什么我刚才说的就是这些拷问，就是你到底这个到底有什么用，能解决什么问题，这只有行动主义者才面临的困境。为什么？因为只有行动主义者愿意去解决问题，不解决问题的人，不去弄脏自己的手的人，不会面对这种问题。但是恰恰就是我们就必须得去承担这些问题，我们就有效性，是我指的是说有效性，只有行动主义者才会面临有效性的问题。不做行动主义的人，不去弄脏自己的手的人，不会有这个有效性的问题，他不负责解决问题。但既然我们负责了，我们要把这个，我们愿意去负这个责任，但是把这个责任变成每一天每一天我们要做我们可能做的事。我指的是比如说如果一个男人一个女人和一个男人就是起码从经济利益上来说哈，这个集体的这个经济共同体肯定是更划算的一个事情。包括你能找到这个，如果你能够找到这个结盟的话，可比你的收入可能你是你比你的收入多得多，那你更是一个划算。另外还有一点就是很明显的，就是说今天人们男人和女人哈，在起点上，在当你进入职场的时候，你的起点是一样的，然后你发现男人和女人的差距会越来越大。这不好意思，这是一个，就大多数真正能够进入上层的那个上层的是那是男性，真的是男性主导。
所以从这个点上，女人和男人结盟是有这个现实性社会、现实性社会行为利益的。当然，我绝对不是说人们就应该加入这样的社会性、现实性社会行为利益。我指的另外就还有女人要突破这个困境，可能就是还是跟我刚才讲的一点，家庭的这个投资哈，就是避免这个受损，但是不是所有人都有这个资本。